美军说我们不怕解放军，因为我们呢有压箱底的王牌，这可是我们的最强王炸。今天呢，我们来聊一下美军的王牌到底是个啥。就在这两天，美军的陆军部长丹尼尔·德里斯科尔在接受采访的时候说了一些非常炸裂的话。德里斯科尔说呀，中国的威胁越来越大了，因为他们的技术越来越先进。确实呢，美国人很难过，科技为什么又回到文明的手中去了呢？德里斯科尔说，中国的经济在过去的几十年里突飞猛进，他们制造和输出的产品能力叹为观止。虽然目前呢，这些还不是战争的工具，但是能够大规模的转化为战争工具，这相当了不起。他们的创新能力，培养出了博士的数量，以及作为一个国家获得的专利数量，那都多到简直让人难以置信。再接着呀，德里斯科尔话锋一转，说虽然中国技术领先，但是我们可不怕他们。我们美国士兵的战斗素质高啊，他们有着强大的战斗意志力。就听到这句话，我都笑不活了。德里斯科尔的意思就是说，虽然中国有飞机大炮，但是这也没什么可怕的，因为我们美国有钢铁意志。其实啊，我知道德里斯科尔真正想表述的是什么。你还别说，美国呢还真的是有压箱底的王炸的。我们要知道美军的战斗意志是怎么构成的，这个呀可是他们长期的优良传统了。这个故事呢要从50年前说起了。1964年，美国对越南发动了侵略战争，他们以为啊不费吹灰之力就能够搞赢这场战争，轻松的占领整个越南。美国人说啊，越南算个什么，全世界你们都来看我的表演吧。但是让他们万万没有想到的是，随后周恩来总理召见了外交使节，明确发出警告，说如果美军胆敢越过北纬17度线，那中国必定参战。听到这个话呀，美国大惊失色，那真的是瑟瑟发抖，立马想到了原来自己在朝鲜战场被志愿军所支配的恐惧。也就是因为这句话，美国在越南的泥潭里打滚了几十年，从来呀都不敢越过17度线一步。他们真的不敢再去面对全球步兵的巅峰了。其实从中国的这句话开始，美军就已经输了。越南呢可以沿着17度线只攻不守，打赢了就继续进攻，打不赢呢那就撤回来。美军追到17度线，那就不敢继续追击了。越南想输啊那都输不了。但是呢，美国也不能轻易的撤军，否则不是太没面子了吗？就被中国一句话就给吓回去了。所以接下来这十几年了，是美军真正噩梦的开始。越南到处都是丛林，而越南的游击队员呢，就鬼魅一般的在丛林之间穿梭，泥泞的道路让美国的坦克寸步难行，密密麻麻的丛林遮天蔽日，那美国的飞行员呢，在天空上什么都看不到，美军的优势根本就发挥不出来。而进入丛林的美军就成为了非常显眼的靶子，随时啊都有冷枪打过来，让他们防不胜防。但是这并不是最可怕的，在茂密的丛林和蜿蜒的稻田之间呢，美军每前进一步都要付出生命的代价，因为到处都是陷阱和机关。这个陷阱呢，还真的不是你所能理解的常规陷阱，而是越南人因地制宜的致命创意，造成了巨大的心理威慑，远远要大于物理的杀伤力。其中最为常见的就是竹签陷阱，隐蔽性非常的高，根本就没有办法去发现。越南人把竹子削尖，在上面涂抹上米田共或者是各种毒药，然后巧妙的把它们隐藏在各处的草丛、潜水坑或者是伪装的土坑内。这些竹签的长度经常都在半米以上，美军士兵一旦踩上去啊，不仅会刺穿脚和腿，更要命的是伤口就会被毒素感染，很快就会肿胀成紫黑色。那个画面你想想都瘆人的很。美国的军医呢，就不得不用斧头剁掉士兵的小腿。他看到了这一幕啊，美军都瑟瑟发抖。这种陷阱每天都造成大量的美军士兵的伤亡，美军给他们起名叫做鳄鱼的牙齿，那想起来都不寒而栗。竹签陷阱只是其中的一种，那其实到处的都是致命的危机。在蔓藤上面往往都是越南人制作的脚手或者是竹弓，美军一旦触动这个机关，手腕粗的藤条就会从头顶的树冠上弹射而出，那瞬间就会套住美军的脖颈，然后把他们吊到半空中。1966年7月，第25步兵师的医疗兵沃伦写了日记，那记录的呀是他的毕生噩梦。被绞索勒住的新兵杰米正在拼命的挣扎，在蹬腿，而绑住的树干上的弓箭呢就已经自动张开了，一根淬毒的竹矛贯穿了他的眼球。
然后尸体就像风铃一般的在丛林中摇晃了3天。沃伦说，我们根本就不敢去收尸，因为藤网上面大概率还挂着手雷。越南人甚至还搞出了生化武器，他们在水稻田里用竹筒装满了成千上万的水蛭，让美军的踏入泥潭里，竹筒内受精的水蛭就会钻入他们的靴子，5分钟后就能让士兵的双腿变成爬满黑虫的肉柱。不仅如此越南还收集了热带雨林中的毒蛇还有马蜂，把它们装到了特制的容器中，做成了陷阱。美军触动机关，那成千上万的毒蜂就会倾巢而出，丛林马上就变成了地狱。还有蛇粉陷阱，那越南人通过特殊的气味吸引毒蛇聚集在美军的必经之路，让整片区域变成死亡地带。你想想，在这样的状态之下，美军怎么还扛得住了？一天24个小时，时刻都处于精神的高度紧张状态，很快就开始了大面积的心理崩溃。参战的27万美军中，有58.9万人被确诊为急性战斗应激反应，相当于每5名士兵就有1个人精神崩溃，而剩下的人几乎每2名士兵就有1名患病，离崩溃也就是一步之遥。到了1969年的时候，美军的心理已经完全被摧毁了。当年发生了1274起战场自杀事件，那最常见的自杀方式就是引爆手雷，把自己的脑袋给炸了。这个数字非常的夸张了，因为自杀的人都要比上战场阵亡的人要多了。而且不仅如此，美军在丛林中绝望的挣扎，美国本土的反战浪潮已经铺天盖地了。美国的大学生们那几乎就是100%的反对越南战争，他们根本就想不明白，你们跑那么远打这个仗到底有什么意义，所以都举着反战的标语占领了校园。美国的民众就在街头焚烧征兵卡，而摇滚乐手就用反战的歌曲去抨击白宫，根本就没有人愿意再去服兵役。这些反战的消息通过信件、电台和偶尔流传的报纸传到了越南战场上，那美军就更加不想打仗了。我们到底是为什么而战，成为了无数美军的心结。一位退伍的老兵回忆说他看到国内的美国人把他们这些士兵称为婴儿杀手，导致他们的士气瞬间就崩溃了。到了1970年左右，美军已经打不下去了，很多的士兵佩戴着黑肩章，拒绝参加战斗，那逃兵的比例在不断的激增。其实到这里我就想起了2部电影，一个是史泰龙的《第一滴血》。大家看了史泰龙作为越战的退伍士兵，回到国内以后被各种的歧视，因为当时在美国士兵不仅不是英雄，还是屠戮平民的杀人犯。再加上他们经历了越南战场的残酷，10个退伍士兵里面至少有5个心理都不正常，被认为是随时可能引爆的定时炸弹，尤其是被美国警察重点关照。那还有一个电影是《阿甘正传》，就是阿甘这样智力比较低下的人也入伍当兵去了。因为当时所有的美国人都在逃避兵役，根本就没有人愿意跑到越南去。到了最后，美国国防部就没办法了，不得不调整策略，就一再扩大征兵的范围，不断的降低征兵的体检还有审核的标准，已经到饥不择食的地步了。最后就忽悠大量的残障群体入伍。还有一个流行的说法，就说这些残障群体他们是新标男，甚至最后开始招募傻子，也就是智力低下的人上战场。因为面对残酷的丛林战争，这些智力低下的人反而心态还比较稳定一些。这帮人连投手榴弹都学不会，也看不懂地图，也听不明白无线电指令，但是那也没事，反正就是送上去凑数，反而是比正常人还要好管理一些。但是不管怎么样，到了1968年左右，美军的士气已经完全崩溃了，这个仗眼看着就打不下去了。最后经过冥思苦想，美国终于想到了办法，那就是我们还有钢铁意志。其实就是没有意志了，我就强行让你有意志，我给你打药还不行吗？再接着一场药品的战争铺天盖地的开始了。毒品成为了美国维护战争的必须手段。为了让士兵的精神不崩溃，美国开始系统性的向部队分发精神类的药物。执行任务的士兵会获得标准的医疗包，这个就和枪和防弹衣一样，成为了美国士兵的标配。标准的医疗包里含了12片止痛药、达尔峰，
24片含鸦片成分的可待因，还有6份安非他命。这个是美军的大招。尤其值得关注的是安非他命的广泛使用。这个东西呢，它就是冰毒的前身，药理作用是相同的，几乎就是同类物。那吃了安非他命的美军，战斗力马上嗖了就上去了。因为这个玩意呢，能够强烈的刺激中枢神经，产生抗疲劳、呼吸兴奋、短期内注意力高度集中，还有抑制食欲等其他感知的作用，让美军士兵忘记了疼痛还有恐惧。于是医药包就像糖果一样的大规模的发给了士兵。已经被丛林战争折磨的快要疯了的美国士兵呢，就开始拼命的嗑药。在越南战争期间，美军至少消耗了大约3亿片的精神类药物，尤其是安非他命。这个嗑了药的美军呢，立马就和原来不一样了，似乎就忘记了恐惧和迷茫。有时候一打仗有些人就嗷嗷叫的往前冲，踩中了陷阱呢，似乎也没有那么痛了，看到鲜血似乎也不害怕了，而且更加兴奋了，杀起平民来那再也不手软了。其实我就这么说吧，美国人呢虽然干的坏事也不少，比如当年屠杀印第安人，那都是不带犹豫的。但是美军对比日军，那比起来还是妥妥的道德楷模的。毕竟日军是真的禽兽不如但是嗑了药的美军，那就是加强版的了。虽然呢比起日军还是差点，日军是不需要嗑药的，那日军本来就是嗜血残暴的变态。好我们回到正题，美军呢就开始大规模的嗑药，但是这个东西的危害非常的大，使用之后就会导致失眠、暴躁、妄想、幻觉、严重的暴力倾向，还有攻击性的行为。而且一旦把握不住剂量，稍微多吃一点就会引起精神分裂。那最可怕的就是成瘾性，那吃了2次以后呢，不吃就不行了。于是很快的，这个标准医疗包就不够用了，毒品开始疯狂的在越南战场中泛滥开来。最为明显的就是海洛因的泛滥。1969年的时候，金三角的毒贩专门为美军特制出了研制的纯度高达 80% 到 90% 的4号海洛因，这东西就是为了美军准备的。这种毒品的价格非常低，最初的时候只需要3到4个美元就能获得1克，使得普通的士兵也能够轻松的拿到。美军眼泪汪汪的对毒贩说说谢谢你们救了我们了，否则我们早就崩溃了。越南战争一直打了10几年，到了战争的后期美军中吸毒的比例已经非常的惊人了。美国的国防部在之后估算，在1973年美军撤退时，超过 70% 的士兵服用过毒品，剩下 30% 没嗑药的呢，那几乎都是后方的文职人员。也就是说，这些人是没有上过战场的，上战场的几乎是100%的都嗑药了。其中有 28% 的已经完全不满足于医疗包了，他们都吸食过海洛因这样的毒品，还有 31% 呢使用过幻觉剂。大量的使用精神类的药物和毒品，给美军士兵留下了严重的后遗症，对美国士兵的大脑和神经系统造成了永久性的伤害。大多数的退伍士兵回国之后出现了严重的失眠、焦虑还有抑郁症状，他们大脑的正常的调节机制早就已经遭受到了永久性的破坏。就这些人呢，他们已经失去了从日常生活中获得快乐的能力，形成了强烈的心理依赖，不嗑药了就觉得活得没意思了。随着身体产生耐受性，越来越多的毒品才能够满足需求，而一旦中断了，精神就会崩溃。越战老兵在战后大规模的患上了创伤后应激障碍，这个呢，也就是我们经常看到了美国常见的 PTSD。 统计数据显示，受 PTSD 困扰的越战老兵的数量在100万到150万人之间。而有吸毒史的退伍老兵回国后尤其是上过前线的，大量的人保持了吸毒的习惯，只有这样呢，他们才能够逃避现实。到了最后大约有20万的越战退役老兵居然选择了自杀。你看看这个数字是多么的惊人了。最后那些从越南回来的士兵脸上挂着2种泪水，一种呢是代表着毒瘾，那另一种呢就是害怕被正常社会抛弃的恐惧。其实你再去看第一滴血，就能理解他们的绝望了。事实上一直以来美军呢就有嗑药的传统，否则他们的意志力早就崩溃了，只是在越南战争期间达到了一个巅峰。在正常情况下，美军的战斗力是非常的拉胯的，完全就是靠人数还有装备。
这里呢，我们可以谈一下简要的美军的历史。大家都知道，美军是参加了第一次世界大战的。你知道当时美军有多少人吗？当时啊，美军居然派出了200万的军队到达了欧洲战场。我看到这个数字都倒吸了一口凉气。好家伙呀，真是舍得下血本了。但是第一次世界大战的历史上几乎就没有美军的作战记录，因为当时美军真的是弱爆了，战斗力啊不堪一击。在数量上，如果没有德国军队的5倍以上，美军都不敢打仗，完全就是依靠英法军队作战作为主力，再加上他们源源不断的装备。但是在一战的时候呢，美军还能够捡漏。到了二战了，法国投降了，英国打残了，美军呢就成为了欧洲战场的主力。那个时候就真的是不打不行了。那怎么办呢？于是从二战开始，美军就使用了精神类的药物，在当时啊，使用了几百万片的甲基苯丙胺，还有上千万的安非他命药物，以帮助士兵保持清醒和战斗力。再加上二战期间美军碾压式的装备还有军火，才使得他们保持了一定的优势。其实啊，电影《美国队长》就是来源于事实和真相。不嗑药啊，那就真的是弱鸡；嗑了药呢，就多少就有了些意志力了。再接着到了朝鲜战争，面对严寒的地狱，美军呢已经是不嗑药不行了，开始大规模的下发制式毒品。再到越南战争，更是把美军的毒品使用推向了前所未有的高度，最终呢就形成了美国军队的传统。越战之后，这种传统呢就被发扬光大，在海湾战争、阿富汗战争之中，美军必然会使用安非他命等药物。我们举个例子啊，1991年海湾战争的沙漠风暴期间，美军飞行员呢都使用了苯丙胺，这个比例啊高达 96%， 不嗑药那就别打仗了，肯定会崩溃的。2002年的12月，美国军事法庭对2名阿富汗战争期间误伤多名友军的飞行员进行了审判。这2名飞行员呢，在执行任务的时候嗑药嗑多了，给嗑嗨了，导致了高度亢奋，无法冷静地判断地面的战场情况，最终呢就开始瞎丢导弹，导致4名加拿大军人死亡，8人受伤。其实大家还可以查一下当时海军战争的那个战争的状态，很多的那个美军的伤亡，包括他们盟军的伤亡，都是因为内部误伤导致的。你看看，你想想看这个原因是什么就知道了。而到了这些年了，美军的毒品问题更是越来越严重，几乎人人都是药罐子了。其实到了今天呢，5%的美国人消耗了全球 80% 的阿片类药物，妥妥的一己之力吊打全球。形成这个结果有很多方面的原因，我原来也专门写过。比如说美国医药资本隐瞒了药物的成瘾性，疯狂的给医院给好处，让这些药品彻底的泛滥。而美军的嗑药也成了关键性的推波助澜的作用。所以就在这几天，美国陆军部长德里斯科尔就在访谈中，对于如何解决中国高科技武器这个问题呢，给出了这么一个惊人的答案。德里斯科尔说，我们不怕中国的飞机大炮，不怕他们的高科技，因为我们美军有钢铁意志。所以啊，我就笑了。在历史上啊，美军几乎就没有打过以弱胜强的战役，都是靠装备和数量进行碾压。在上甘岭战役，美军率领6万军队对抗我们的 4.3 万志愿军，美军发明了范弗里特弹药量，就是疯狂的打炮，10万炮弹不够，那就打100万发，100万发炮弹不够，那就打1000万发，那实在不行，哪怕炸平整个上甘岭，打到最后啊，上甘岭上随便抓一把泥土，里面都有好几颗钢铁弹片。而那个时候我军呢，在坑道里面了，水都没得喝，能送进去一个苹果都是一等功了。结果都这样了，打到最后我军伤亡 1.15 万，敌军最后伤亡 1.5 万，我军的阵地岿然不动，美国不得不咬牙认怂。都这样了，结果到了今天，美军说中国有飞机大炮，我们有钢铁意志。那真实的情况就是啊，美军的意志力全靠嗑药，以后打不赢了，那就加大剂量。如果嗑10片没用，那就嗑100片，大不了呢就把药当做饭去吃，最好嗑药啊都嗑成美国队长。况且到了今天了，美军也进步了，在全球呢遍布了他们的生物实验室。如果原来嗑的药不好用了，那就加大剂量，上最新的科技和狠活。美军如果不嗑药，那是不可能有战斗意志的。其实啊，为什么我军能够痛殴美军率领的16国联军？那是因为为了保家卫国，因为身后就是祖国，
一步都不能后退。这种精神延续到今天，面对10倍的印度军队的偷袭，戚法宝率领的勇士们死战不退，还是因为身后就是祖国。但是美军呢，从来都是出去抢劫的，他们哪里去懂这个道理啊？所以呢，没有精神的寄托，也没有信仰，那就嗑药吧，继续不停的嗑。总有一天了，美国会以 5% 的人口消耗全球 99% 的阿片类药物，所以就让他们继续努力吧。